为了给暗恋的女孩道歉，组局打麻将，然后走西欧，我送你回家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打车走就行。我开车了，扫我一脚呗，正好顺路。你哪顺路了？你是看不出眉眼高低呀你？不用管他，西瑶，走吧，上车。上车，西瑶，不坐白不坐。你坐后面。走啊！还不说话呢？你可别想过来给我系安全带啊！或者是说什么，这是你女朋友的专属座位，这么撩人可太土喽。你怎么抢我台词呢？你不会真想这么说吧？行吧，走了。等一下。啊？你忘记安全带？离我这么近，你听见我的心跳吗？还是对你的。能走不了？能走，能走。先送西瑶，西瑶，西瑶。睡着了。哎，这也醒了。那我就安静在这看一会儿吧。你家什么？那打麻将，上小水呢？我笑了，我。你干嘛呢？哦，没干嘛，那个到地方了。那我先走。哎，那你不生气了吧？妓院那表现的还算不错，改天请你吃饭，不然的话。你今晚可要换地方住喽，走。哎，这回能送我了不？你开吧，来，你开。